这个视频的前2期我们用的都是 Python 语言，这一期我们转成 R 语言。任务呢是要生成一个有质量的、有图有文的一个经济数据分析报告，用到了通用大模型、还有 R 语言以及一个 Quarto 文档的渲染的。首先我们还是要总结一下完成这个任务的流程。那第一步的话，我们还是要选个偏离预期的一个新发布的数据。其次呢，要找到一个能够解释偏离预期的另外一个数据。第三个呢，我们要描述这2个变量之间因果关系的一个数据图表。最后呢，我们会把它合并在一起，生成标题，变成一个分析报告文档。所以这里会有2个部分，一个是逻辑判断的部分，第二个是文本和图像输出的部分。逻辑判断的部分呢，通用 AI 其实是可以做，就是你把所有的数据扔给它，它实际上会根据你的要求告诉你的答案。但是呢，这样子可能会导致你的 token 数量非常多，超过通用 AI 的上限，或者说是干扰它的判断。所以这里我们的策略呢，要结合通用 AI 和我们的一些数据分析程序。比如说，当我们选择哪一个新数据最偏离预期的时候呢，我们不是把所有的数据都发给大模型，而是先用我们的统计语言，基于我们传统的一些这些 ARIMA 一些传统的一些模型，先初步筛选，看哪一个变量它和它的预期值差距最大。然后把这些变量以及我们算出来的这个偏离预期值的值呢，发给大模型，让大模型去选择。同样的，我们选择哪一个变量能够影响偏离预期的变量的时候呢，我们可能也要先计算一些基本的东西，然后进行一些筛选，发给我们的通用 AI， 让它在这里面选出一个最解释能力最强的变量。当它生成这个变量之后呢，内容输出呢，我们通过一些提示词去生成。所以我们这个结构呢，就是首先第一段呢，我们先描述新发布数据是怎么偏离我们的预期的。第二段呢，我们就要解释说另一个数据为什么能够解释这个变量。接下来我们会生成这个图，这个数据图呢是通过像 R 的 ggplot 这个包去生成的，需要我们的大模型去告诉它说是哪2个变量。同时呢，我们要从 R 代码里面灌入这个历史的数据。最后呢，我们还是要回到大模型，让它去描述这个数据图。这是我们第3个段落，我们把它合并在一起，再发给这个通用 AI 大模型，让它进行一个全文一致性的调整，最后生成一个全文的标志。这些全部完成之后呢，把文档和代码一起发到 Quarto 上，让它渲染成一个特定格式的PDF 或者 Word 的报告文档。这个流程就算结束了。那么说完思路之后呢，我们还是来看一个代码的实例。代码呢，我们会分成2部分，一个是 R 语言的部分，一个是 QMD 后缀的 Quarto 文档的模板。然后我们先回到 R， 第一步呢，我们要定义一些基本的参数，需要导入多少天的这个历史数据以及我们预测这个数据至少要有多少个观测值，还有就是至少多少天内有这个新发布的数据。下一个部分呢，我把所有的提示词都写在一起，所以这部分实际上就可以理解我们整个流程。第一部分呢，让大模型告诉你哪一个数据是最偏离预期的，它有2部分组成。第一个是你这个提示词的模板，第二部分是这个我把这些 short list 里面那些数据的列表发给他。需要注意的就是，因为我们这个大模型返回的东西必须是一个字符型变量，是要让机器去理解的，所以你必须跟大模型强调说，它返回来格式呢，只包括这个准确的这个 series ID，不要有任何其他的信息，不然的话，如果你不加这个提示词，它会去解释其他东西。当我们从大模型获得最超出预期的经济数据之后呢，我们把这个数据的历史数据导出来，然后发给大模型，让它去生成我们的第一个自然段，解释为什么这个变量是超出预期的。我们让它是这个分析呢是一段话，而且呢，实际上这一段话里面要说什么东西，我们给它做一个限定。首先第一句话是要说的是之前的回顾这个数据之前的历史趋势，其次呢是要谈论这个最新发布的数值的意外程度，第3步呢，他要讨论说可能的这个原因，最后呢，他要解释一下说意外数据可能会带来的启示。之后呢，我们会进入下一步，就是询问大模型哪一个变量最有可能解释 shock。同样的，我们给它做一个限定，就是返回这个 series ID。同样下一段呢，我们让它解释这2个之间的相关性。所以我们也是对它进行了一个很详细的一个结构规定，在提示词里面。再下一步呢，是对这个图表进行一个说明的自然段文本。
因为大模型呢，我们这里没有上传图片，所以它等于是看不到我们生成的图的，所以我们是把历史数据全部扔给它，这两个变量就是因变量和果变量的这个历史数据扔给它，然后让它假设它看到了这个图，然后让它进行描述。这里我们相当于是每一句话要说什么都给它做了一个规定，这样子它给出来的文本呢就比较可控。最后呢，我们把这个合并在一起向大模型要求给出这个标题。这里我们没有做全文一致性检查，但是这个逻辑是一样的。定义完和提示词有关的这个 function 之后呢，还有一些常用的 function，比如说 Gemini 的这个 API 呀，包括 Fred 美联储的 API，这个之前的视频里面我们都解释过了。这里的话会有一些额外的，就是计算有多少个观测值，还有计算到今天为止这个有效数据是多少天之前发布的这样子。然后为了生成这个 economic shock 的 short list 呢，我们需要用一些传统的统计模型去筛选。这里呢，作为一个示例，我只是用了一个均值回归的 AR1 模型实际上这里的话要讨论的东西很多可能会很复杂。那这个 Compute Surprise Measure 这个 function 相当于是一个汇总的，实际上这个可以发展成一个逻辑层，会调用不同的统计模型，然后进行比较。最后我们可以把这个的结果，相当于这个模型的结果和我们的提示词一起扔给大模型，让大模型选择那一个最意外的经济数据。所以如果要扩展的话，我们可以在这个 model 上有更多的 model 放进来。这一步呢实际上是导入数据，就是在实际应用中，按道理说我们为了加快这个速度，应该是有一个历史的数据库的，然后就是去更新，而不是每次去下载所有的 Fred 数据库的。所以我在这边是直接read 进来。应该要另外开发一个模块，就是管理这个历史数据的。当你导入这个美联储数据之后，你要做一些筛选，通过这个 Compute Surprise Measure， 就是这个我们的逻辑层，然后就生成一个 short list， 有一部分的可供大模型判断的。可能是有意外信息的这个经济数据，大模型最后会还一个就是 AI chosen 的 surprise ID， 它最后会有一个换行符，你要把它去掉。接下来的话，基本上就是在不断的用我们之前定义的那些提示词的函数，获得我们的这个 AI 的这些解释语句报告的标题。那第11步呢，我们是要把我们刚才生成的这些自然语句变量还有图表全部一起存到数据库文件上，就 Safe RDS 是 R 的里面一种存储数据库的一种方式。最后呢，我们在这里会生成报告，就 Quotal Render 就会把这个渲染成报告。那现在我们跳到这个 Quotal 这个文档Quotal 呢实际上是 R Markdown 的升级版。它是把这个编程和文本输出合在一起的。那这个模板呢，它第一部分呢，就是同样是要定义一些参数，可以看到，比如说标题、自然段，用于生成图表的数据，全部来自于我们刚才保存的那些 RDS 的文档里面。这里会选择你渲染的格式。这里我 Quotal 渲染的是 MS Word 的格式，你也可以选择 PDF 或者是 HTML 的格式。可以注意到就是说这个 reference doc 呢是一个我用来做 Word 的模板，就是我的格式会套用这个 Word， 就 style 都会套用这个 Word， 这样导致我们生成的报告的格式你可以自定义的，可以有标头、有页脚、封面页，然后有不同的字体，然后接下来会有生成第一个自然段落、第二个自然段落，等于 as is 呢，就是让这一部分是变成这个文本。这种处理呢，就是相对于常规的这个 Quotal 或者 R Markdown 的写作呢，就是好处可以自由的带入变量。那下一部分这一段代码呢是生成这个 ggplot 的图的代码。ggplot 也是 R 里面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包就它是作为数据可视化、静态的数据可视化的一个包。然后这里这个3个点，然后一个括号，然后 custom style 呢，这个 subtitle 呢是让这个图它的格式自定义。这个 subtitle 呢是我在前面讲的那个 work 的 reference document 里面有一个 style 名字就叫 subtitle， 所以到时候我这个生成的图呢会居中，会怎么样？就是它的整个格式是跟这个 subtitle 的这个 style 是一样的。到这里就是整个 Quotal 文档的模板。当你要运行的时候呢，你只要直接运行这个 R 文档，从头到尾全部自动化，然后就会生成，从反复跟 AI 交流。当然你这边要带入你自己的 API key。然后最后会自动生成一个 Word 文档，我们可以打开这个 Word 文档这个就是刚才全自动这个流程生成的一个关于经济数据分析的一个 Word 文档。可以看到这是 AI 给我们选的一个标题，第一
段是解释说为什么这个数据超出预期，第二段就是说可能什么另外一个变量会解释这个数据接下来会生成这个图，包括它的数据来源，接下来会有一个质量段，就是描述上面这个图，并且说做一些分析，最后给出一个关于投资有关的结论，这样子。通过这个思路呢，你可以把这个结构做得更复杂，所以生成一个30页、40页的报告都没有问题，而且这整个过程是全自动的，而且跟一般的通用 AI 处理的话，它是整个质量明显会高更多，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实用的一个应用。事实上，这已经可以叫做一个经济分析报告写作的一个 agent。OK， 这一期就到这里。同样的，这一期所涉及到的代码呢和Kotlin 的模板，我也会放在我的 GitHub 上，然后链接可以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中找到。谢谢。